武汉肺炎疫情持续升温，各国也纷纷启动了撤侨计划。日本从武汉返回的第一批侨民206人，送医的5个人当中有2人得了肺炎，但现在还不能确定是否为新型冠状病毒。另外有140人自愿前往日本政府指定的饭店继续隔离观察。美国也派专机接回了240名侨民，而南韩将派出4架专机接回约700名侨民。欧盟则是启动公民保护机制，跟法国安排2架专机要飞抵武汉。澳洲政府则计划撤离约600位侨民，但是要把他们安置在收容海外难民的圣诞岛上隔离14天。消息一出，也引发挞伐。武汉肺炎疫情持续升温，各国纷纷展开紧急撤侨行动。日本28号派出第1架撤侨专机，从武汉载回206人。29号一早降落东京羽田机场，就有5人身体不适，其中4人出现发烧、咳嗽症状，被送往医院隔离治疗。另外还有140人则是前往政府指定的饭店继续隔离观察。这些归国侨胞每人需支付8万日元，约台币2万2的机票，这笔费用完全不用纳税人买单。U.S. diplomats from Wuhan, China will be flying back to California today. They'll be getting medically checked 3 different times by both U.S. and Chinese officials for the coronavirus. 美国29号也派专机接回240名侨民，中途停留阿拉斯加安克拉治，再飞往加州安大略。为严防疫情扩散，机场人员绷紧神经，医疗团队随时待命。洛杉矶、旧金山、西雅图、波士顿等20个机场也启动严格入境筛检。美国部分航空公司减少飞往中国的航班，白宫更一度传出考虑暂停中美所有航线。We're not very scared, but we don't want to spread. We don't want to get infected. That's why we are wearing masks. 英国航空公司29号宣布全面停飞英国和中国之间的直飞航班。欧盟也启动公民保护机制，跟法国安排2架专机，准备接回250名法国民众跟100名欧盟会员国公民。返国后随即进行14天居家隔离。 武汉에 체류하시는 우리 국민들 중 귀국을 희망하시는 분들을 위해 1월 30일, 31일 양일간 전세기를 보내는 등 적극적인 조치를 취하겠습니다. 临近中国大陆的南北两韩也全面戒备，南韩将派出4架专机接回约700名南韩侨民，同时运送200万个口罩当礼物帮中国防疫。北韩政府则是进入紧急状态，继上周停止接待国外旅客之后，更宣布凡是经由中国入境的外国人都必须接受隔离1个月。And we're particularly focused on the more vulnerable components of that population. That's young people, particularly infants, and those who are elderly. 澳洲政府则计划撤离湖北省约600位侨民，把他们安置在距离澳洲本土2000公里、收容海外难民的圣诞岛上隔离14天。消息一出，立刻引起挞伐。综合报道。